挑战荒野钓鱼求生120天，今天是第12天了，大哥们，你猜我现在在哪里？我在我们的钓位那里。我来干嘛？早上4点过3分，我来赶早口。我因为今天上半夜啊，钓了一个30斤的大鲶鱼，我高兴的睡不着觉。哎，搞了半天，我想了一下，今天口还可以，我准备过来搞一下早口，试一下有没有鱼啊，看能不能收到大鲶鱼。走，哇，看这个有没有鲤鱼进货啊？如果再搞一个大鲤鱼就更好了，搞个大鲤鱼，我明天就可以换物资了。大哥们，实在没办法呀，守了一晚上了，守到现在了，又冷又下雨，唉，有2个空枪没打到。然后后面呢，有一组线挂在里面了，我扯了一下，把线扯断了，漂在上面。我还准备等退水了，然后把漂捡回来的。结果后面那个鱼来了个大鲤鱼还是什么，把那个钩子上应该有颗玉米，它把玉米吃了，然后把我的漂直接拖走了。没有遇到过这种事情，挂底的线，它居然把线扯走了，把漂都给我带走了。唉。感觉我命中注定跟那个大鲤鱼没有缘分啊！不知道挑战期间还能不能钓到大鲤鱼啊！我现在也没办法了，又困又冷，还是回去睡觉吧。等下午再来看。钓那么多鳊鱼全死了，我一条都没吃的。我现在也想自己尝一尝鳊鱼是什么味啊！因为我们也没有物资了，现在没有东西吃了，就把昨天钓的鳊鱼吃一条算了。吃了之后呢，晚上再继续奋斗一下，再搞条鱼，搞几条鱼了之后，明天我们就把物资换了。今天没有东西吃了嘛，就必须吃我可爱的阿边嘛，吃我的盘中餐了。这么大个鳊鱼，我2个人吃合适了啊！今天就先将就一下，明天就可以换物资了。晚上再去搞点夜钓一下。太香了，这个鳊鱼。一条鳊鱼2个人吃，哎呦，还是可以的啊！早知道这个鳊鱼这么好吃，我真是死了那些，我干嘛要扔掉啊？真的是暴殄天物。你看这个肉质，太香了，我什么都没放，就放了点盐，真的蛮好吃。今天就先这样将就一下吧。等下吃完了，直接向钓位开干。多弄它几条鱼，然后明天直接去换物资，我们就可以过上大鱼大肉的生活了。大哥们，本来我们准备说去换物资的，然后昨天晚上夜钓，钓到早上6、7点钟，熬了1天1夜，然后睡个觉，一起来都下午了。哎，我们那里走出去又远，然后呢，我们就2个鳊鱼，一个大花花啊，拿出去换也不划算，反正也这个时候了。我们还是去钓位上钓鱼吧，看还能不能钓到，能多钓一点我们就多钓一点，明天带出去换物资。那个鱼还是太少了，而且天都要黑了，去夜钓吧，走吧。大哥们，我们还是来钓位了啊。然后这个雨啊，每天都在下，来10天下8天。这个巴米和青苗的杆子，我们还是用毛哥家的药香老玉米啊，挑选2颗圆润饱满的玉米。挂钩做钓，看能不能搞到鱼啊！杆子我们还是用了2根老演员啊，一根7米2老演员，一根8米1老演员啊。然后还是挂了2颗玉米做钓啊，线组还是5+3。整体水深差不多是4米左右啊。然后我们来夜钓的话，还是给它续几颗老玉米下去。这个下雨了，就感觉这个鱼口就不太行了，这个鱼感觉它就不吃了。你看昨天就天齐了1天，就感觉那个鱼口还可以啊，起码钓到鱼了嘛。这下雨鱼一条都钓不到。
大哥们，这个雨下大了啊，然后我们下午过来一口都没有，现在雨又越下越大，等下不好录，这个路太滑了，等下雨下大了过去不方便，我们还是今天早点收了吧，今天早点回基地去，不然这个雨等下下大了，我们过去怕滑了掉水里了。今天就先收了吧，一口都没有，就先这样吧，今天。